刚刚入手了一个好东西啊，就是这个家电清洗机，只花了小几百块钱。我们来一起看看怎么样。这里面有一个说明书、保修卡之类的，还有一些配件介绍。整体也不是很重，携带都挺方便的。这边是个电源线，它这个线也是挺粗的。这是个喷枪管，长度大概有4.5米左右，一般的地方也够用了。这边配备了4个喷枪杆，像各种环境、各种角度可以任意更换。这里还配备了一个手电筒，可以安装在这个上面，有的灰暗环境下用这个照明看得更清楚。这边是一个进水管，还有2个毛刷，可以安装在喷枪管上面。比如说有地方很脏，油烟机上面的油污可以一边刷一边清洗。这里还有管子，是专门清洗热水器的，直接接到热水器上面就可以清洗热水器内部内胆。大概就像这样子的，像很多家电清洗机啊，要1000多块钱，像这个还挺便宜的，一般的功能都有，像什么冷水、热水、蒸汽，该有的功能都有。我们来试一下怎么样？随便找个喷枪杆接上去，通电。欢迎使用多功能清洗机，请按正常程序操作。进水管放进去，我们可以切换它的模式，比如我们按2下这个开关，蒸汽，这边是蒸汽，热水，这是热水，冷水，这是冷水。如果我们想要冷水的话，就直接按下这个开关。机器开启。如果在使用过程中我们按2下，它会增加它的水压。比如我们来拿这个洗衣机波轮上面的污垢来清洗一下试试看，像有的时候这个里面很难清洗得到。好了，清洗还可以啊，挺干净的。你看这里面全是脏。再来试一下它的蒸汽模式。蒸汽，机器开启。它在里面先预热一下。来了，蒸汽来了，看到吗？也蛮厉害的。蒸汽模式可以达到100度到150度。好了，使用下来感觉这个家电清洗机还挺不错的，又好用，价格还便宜，不错。